五彩皮丝球。选料有鸡蛋清、葱姜水、油发皮丝60克、虾仁儿、猪肥膘肉200克。冬菇丝、鸡蛋皮丝、熟火腿丝、葱丝、胡萝卜丝。味精1克，精盐5克，黄酒15克，干淀粉5克。做这道菜的时候，把虾仁、猪肥膘肉泥放入汤碗内，加入葱姜水。蛋清，再加入味精、精盐。料酒，进行搅拌。放入油发皮丝，继续搅拌。加入干淀粉，搅拌均匀。然后将馅儿用手挤成丸子，放在吐司上。将丸子沾上吐司，一一做好装盘儿。然后上笼屉蒸透，蒸透后取下，摆在点缀好的盘中。炒锅内放汤，加盐、味精，然后用湿淀粉勾芡，淋入明油，将汤汁浇在五彩皮丝球上，这道菜就做好了。
它的特点是颜色鲜艳、鲜嫩、味美。